7日三级女星关秀妹大素颜。公园舌战男友九路春光，内有视频。50岁香港女星关秀妹在90年代有性感女神之称，87年港姐落选后转战 TVB 及电影圈，1995年与任达华合演三级片《贼王》中失身露点，多场床上激战戏份表现出色，逐渐崭露头角。昔日香港三级片艳星关秀妹被拍到公园约会，素颜崩坏脸蛋被网友毒舌狠酸岁月不饶人。1998年评级《每天爱你八小时》入围台湾第35届金马奖最佳女配。50岁香港女星关秀妹在90年代有性感女神之称，87年港姐落选后转战 TVB 及电影圈，1995年与任达华合演三级片《贼王》中失身露点，多场床上激战戏份表现出色，逐渐崭露头角。1998年评级《每天爱你八小时》入围台湾第35届金马奖最佳女配角。1999年在《强奸终极篇》之最后羔羊的演出备受瞩目，关秀妹风骚惹火的性感身影在观众心中留下深刻印象，成功挤进三级。片女神之列，后来她更投入香港名导王晶旗下，成为晶女郎，演出《龙在江湖》《龙在边缘》《烂赌传说》等多部作品，成为当红女星。昔日香港三级片艳星关秀妹被拍到公园约会，素颜崩坏脸蛋被网友毒舌狠酸岁月不饶人。不过她自2006年淡出荧光幕后，足足十年绝迹娱乐圈。不少网友毒舌直言，这正明了岁月不饶人啊。